这个水培的黄瓜长势还是非常快的，你看这边都已经开始结瓜了，瓜的长势还可以啊。你看这个都已经达到一个采收的标准了，这吧，看整个顶端的生长，挺好的啊。你看这个瓜秧子，其他的瓜秧子都过来了，这个瓜秧子始终没有过来，瓜秧子始终没过来，掉了，这顶不过来了，顶不过来了。以前的时候，瓜椰子啊，发黄都是像这样的，像这样的，就是典型的根系不好。如果大家经常看我这发了几个，关于水培的黄瓜的视频以后，基本上大家都可以总结出来。整个瓜它的长势啊，然后叶片的长势啊，包括结瓜呀，各方面受这个根系影响很大。前期的时候把苗子我们放进去的时候，我拍第一个视频的时候都清楚啊，那个叶子发黄啊，花扎顶啊，就是根系弱。后来逐步通过海藻精的使用啊，把根系培养出来以后，这个瓜上面的叶片就是处于正常状态了。包括到现在整个没有任何的一些生理啊，包括一些病菌的一些病害发生啊，整个长势还是非常好的。根系问题是一个很大的问题，所以说只要你把根系问题解决掉了，那么你这个种瓜果蔬菜啊，它的产量啊都不会弱了，长势都不会差了啊，包括它的病虫害的发生几率啊，你看整个叶片各方面啊都会好很多的。所以说这是在种植当中一个小技巧吧，根系一定要保护好。